龙骨牡蛎。我在临床上用龙骨牡蛎的时候，比较多的我都用它来治疗出汗多、睡觉不好。那么从症状上来讲呢，就是心慌啊，心慌蹦蹦蹦蹦蹦的跳，还有惊悸不安，就是这个人呐，这个植物神经功能、大脑皮层功能，它处于不安宁的这种状态。因为龙骨牡蛎它的质地都很重嘛。中医讲到呢，重症就是这个质地很重的药物，它就有镇的作用，镇呢就是把它给稳固下来嘛。另外呢，我也用这2味药物来治疗咳喘，所以我就把相关的文献就给大家提供，大家看一看。你看呢，龙骨按照《神农本草经》里面，它就说到它是能够治疗咳痢哦。那么治疗咳嗽，能够治疗肺气上逆，那肺气上逆就有可能有喘的特征了。所以龙骨本身就是哪怕是1味药物，它就有这个作用。另外呢，我们再来看《本草从心》是怎么描述龙骨的。你一把握，你就发现了，它就是个收的力量，就是个收的力量，而不是个发散的力量。那有些时候我们治疗咳嗽和喘气的时候它有些时候是咳得太久了以后，它因为咳嗽本身就是个发散的力量呢，咳嗽就是个往外面宣散的力量呢。可是你时间太长了，你宣泄的太多了嘛，你这个时候就应该收一收了嘛。那所以那个龙骨牡蛎你肯定不能用于治疗一个邪气很盛的一种病症。说感染了初期了，那我就加龙骨牡蛎，那不行，一定要你看到它的，一个是身体的正气虚弱，一个是这病程的时间比较长。从中医的思维来讲，它有一个发散的太多的过程，你收不了的时候才把它收起来嘛。